说，我们有一些有几款那个产品的主图，我们是做成一个单色的彩笔，然后这些产品的那个曝光量就会特别高，所以我们现在呢也会去根据这个产品，可能挑选一些好的产品，然后把产品那个主图处理成有那个彩色的笔，这样的话就说一个是提高那个曝光量，还有的话同时也是带动销售。然后除了主图的话，我们接下去详情页，当罗展顾问这边提供的很多图片，我们看了图片质量都很不错啊，所以说需要做的那个调整的部分不是特别多，但是我们在中间有发现，也有一些可能是有一些错误的信息，那我们会去检查这些，帮你去做一些修改，包括可能有些中文啊，我们会去把它替换成英文，然后还有一些可能就是有一些可能品牌的话，它可能那个图片质量或者是说它那个详情页的内容不是很好，所以我们这个会去重新去做详情页的图片，然后剩下的话呢，还有一些就是可能物流模板和售后模板。